走一下。刚才我跟你说，这人他刚要人给他喂面子，漂亮，我那是烤肉没熟，别再说你给我喂点面子，什么喂？你这人太容易产生各种人产生。赵三，大妈。赵三毕业的时候跟我突然说什么吗？我都说他要嫁给你吗？你报个料，我都不听。他说我听。然后我就谁说的？你说的。然后我就震惊了。可能。你先。受不了，我怎么跟他一个实验室？完了，你被鄙视了。我是没有火了。我这也没有。加火加火。这底下不都是火吗？这个火比我刚刚小。这个是水口的。不要太大火，这样可是泥了。刚刚是泥了。这个火。我天！哦，这个。注意了，这个是真是没有。